吃了咸菜滚豆腐，皇帝老子不急呜。老宋头啊，你可得给我拨好了，千万错不得。算盘子虽小啊，可比我玩干锯这可知县脑袋还大。你得给记着，手里拨着的是我的脑袋。王大人请放心，我吃了30年的官粮，可还没磕掉过一颗老牙呀。凡事仔细点，错不了。吃了咸菜滚豆腐，皇帝老子不急呜。